Hello， 同学，欢迎收看 SEP 凯爷数学。来，之所以会讲那个观念啊，就这一题其实是蛮常见的题目，但有些小孩子在卡，一开始看到都会卡住，对不对？好 ，a 平方加 b 平加 c 平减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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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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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于这个。好，你知道念题目其实是很累的哦。来，你看到 a 平方跟 12a， 你找妈妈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来 a 平方减 12a， 好，我先把爸爸跟小孩安置好，对不对？再来再加上 b 平方减 16b， 再来再加 c 平方减 20c。好，我补一半的平方加36。啊，你说老师这怎么找的？我还不知道哎，没关系，你后面还会学到齁。我先讲一下，在配方法那边你会学到了。那为什么加完36之后就会是完全平方式了？你先看哦，如果今天有一个人叫做 a 平方加 4x 加4，其实你知道它叫做 a 平加什么啊？对不起，它是 a 加什么？是不是2的括号平方？对不对？那有一天呢，如果我今天的那个4不见了，那你要怎么样去找出来？你知道这个叫老爸 ，OK？ 那中间是2乘老爸，哎，对不起，这是混血了哈，混到血了。这个叫做 s 平方，好，这是 x 才对。那这个怎么算？这个你知道中间是不是2乘爸爸乘妈妈？所以妈妈怎么算？是把这个4除以2，就会是这个答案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是2的平方。好，很乱吗？如果你第一次听到，你会觉得这很乱；如果你是后面才听过来的，你会根本觉得这东西还需要再讲吗？很啰嗦呢哈。再变 a 平方加上10个 a， 我补个多少，我就可以变成括号平方了。好，老爸叫做 a 加上老2乘老爸乘妈妈，所以 a 碰 a 10跟2乘多少？5嘛。OK， 所以这5怎么来的？10除2的平方。好，简单来讲，其实就是这样。好，所以你已经知道之后，以后也不用这样导了，直接写 b 平方啊。对，系数是确定那个平方下的系数都要1哦。b 平方减 16b， 一半的平方64。c 平方减 20c， 一半的平方100。你看红色的和是多少？是不是刚好200？题目是设计好的，换句话说，这个题目就叫做3个家庭。好，所以它就等于 a 减6的平方加上 b 减8平方，再加上 c 减10的平方等于0。所以 a b c 平方加平方加平方等于0，不就叫做000吗？对不对？那000的话，000天00地00，所以呢 ，a 就好这6、8、10，它是个等腰三角形啊，对不对？毕氏定理你有背过啊？那它的值分别叫做6逗8逗10。如果无聊叫你求面积，啊你也会啊，6、8、48除2。24，好，当然它只是要求值而已啦。这个题型是这样。